点，我想要大家跟各位讲一下。第一个哈，这个环境我建议，因为我们刚刚是用 ALT 有没有加 F11？ 可是哈，其实我是建议，将来如果你经常使用，如果你一直在记这个 ALT 加 F11，好像有点麻烦呢。一般我们习惯是直接把它叫出来，那它其实本来应该在这上方有一个叫开发人员，只是因为它预设的状态哈，没有把它打开啦，因为它可能想说一般人不会用。所以他就把它隐藏。那如果你要把它直接打开的话，请你可以找到这个叫什么？上方有个箭头吧，这个叫制定快速存，反正就这个了哈。箭头，其他命令，倒数第二个哦哈。然后制定功能区，这边就会出现有个隐藏功能，哦，把开发人员打勾，按确定。那你可以看到哈，刚刚 ALT 加 F11 其实就在这里了。这边就是 Visual Basic， 有没有？那你关掉之后，你可以从这边开，哦，比较找得到啦。我是建议，如果你经常使用的话，那你就不要特别一直都按 Alt 加上 F11 了。那另外呢，其实除了这个地方之外，哈，其实它还有一些其他功能，包括如果将来我要加上一些其他的元件的话，那你也可以从这边把它加进来。OK， 哈，所以开发人员呢，记得待会可以试着把它打开，第一件事哦。第二的话呢，这个环境稍微介绍一下。那这个 Visual Basic 环境呢，记得如果你要关掉程式码跟打开，这个应该没问题。可是呢，有同学哦，就只要看到关闭了嘛，叉叉，他就想要把它叉叉掉，就像这样，打完全不见了，哦，那这很，每一次上课都有同学问，老师怎么办？我说怎么了？什么都不见了，怎么办？之前还有同学说想要重灌，就是老师要不要重？不用啦，你很简单，那个东西不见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哈，那个微软的相关的东西，如果画面上要显示不显示画面哦，那就叫检视哦。所以如果你要检视，那如果左边的东西哈，你要记得它的名称啦，那个名称叫专案总管，所以你把专案总管点一下，也就出来了。啊，你说老师下面还有一个东西耶，其实那个东西叫属性视窗啦，目前用不到了。OK， 所以如果假设你说一定要把它恢复，那就属性视窗。OK 啊，目前不用没关系啦，因为我没有画面上的元件，所以目前用不到没有关系哈，这个是可以关掉没关系哈。啊，如果你这个module 这个点开来，程式就打开了哈。OK， 所以先大概带大家了解一下这个环境，因为这个环境很重要哈，因为你不太需要特别自己写，但是至少这个环境总要了解一下了哈。那再来的话，还有哪些地方可能要注意的？字太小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字太小怎么办呢？工具、选项、撰写风格，它预设是9号字的哈，可能大家觉得大家每个眼睛都很好哦。他不知道说哦，大概年纪到了大概多少？现在40岁嘛，40岁以后就开始会有老花的症状哦。啊，什么叫老花呢？其实就是看近的看不太清楚，对哦。那看远的也没有很清楚，反正意思就是看不太清楚的意思了哦。啊，其实老花就是眼睛老化了，哦，退化，就是说一般会发生在就是说你经常眼睛不太动的，就是你都看同一点看太多的话，很容易就是，所以有所谓的假性老化，有没有？年轻人30几岁就开始老花眼，我说你才几岁，你怎么可能老？他假性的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的那个肌肉都没动，集中在某一个焦距上面，比如说平板，有没有？比如说手机哈，哦，啊，就会可能会这种状况，所以怎么办？哦，其实你可以问 ChatGPT， 真的他会教你怎么做。哦，像我上次问他说，你可以每天按摩6个穴道，三个在上方，3个在下方，我就试着说，真的有效，哦，OK， 或者是说你可以做眼睛肌肉操，是肌肉操什么呢？就是你可以上下左右有没有8拍有没有，然后配合舌头反向动作，就是你眼睛向上，舌头向下。因为可以让你的那个什么眼部肌肉哈，因为肌肉好像跟舌头是不是有联动吧，然后可以两边拉扯，更有效果。
我有试过哦，但是试了几次之后，我就不做，因为好像白吃。OK，哦，可是我发现是好像有一点点有效啦。OK 哈，哦，啊，反正这个都是其次啦，你们这个有兴趣可以自己玩玩看。那这个地方字要变大的话很简单，就是工具选项哦，撰这个地方有个撰写风格哦，然后把它改成大概至少12吧哦，12如果你觉得还不够大的话，那你这边可以再把它发工具有没有选项撰写风格哦，大概改成14啦，这个就看你自己的这个对于字的大小哦，看怎么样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哎，这个程式里面我刚刚解释的function开头。方选结尾啊，这个重点哦，有头一定要尾，你不能有头没尾，或有尾没，那不行哈。那其次的话，这个名称有没有？这个名称的话呢，你说老师，那这个名称我不喜欢，我想要改成什么？改成我喜欢的名称，可不可以？当然也可以啊。可是问题哦，你改了这个名称哈，你记得下面这边有没有一个一模一样的？就是你要改这个有没有？你下面这个也要改。啊，如果你改了这个没改，那你就会没办法 return。所谓的 return 就是说，因为最后为什么哈，它会能够丢到这个储存格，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个名称丢回来给它自己，它自己又会丢到你游标放的位置上面。啊，这个叫 return 啊，return 就是返还结果。OK 哈，所以如果假设哦，你说老师，那我想要改一下，欸，我觉得这个名称我不喜欢。我想要改成叫手机函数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哦，改的方法很简单，记得改两个都要改哦，哦，你不能改一个，这个叫手机函数。哦，那记得这边改了之后，这个也要，下面这个也要把它改一下。哦，哎，改完之后的话呢，你就可以试了啊。这样当然呢，如果你现在 run 这个有没有，它会出现 name 错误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找不到那个 name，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delete 掉哦，然后你就重新再插入使用者。定义，哎，出现了有没有？那你可以把它一个萝卜一个坑，以后的话呢，就是中文名称了。哎，然后向下填满，哇，这感觉很友善嘛。OK，突然间，哇，这个太好了，有没有？所以以后的话，你可以哈，哦，增加很多个你自己想要增加的这个自定函数了。哦，那这样应该你们很多工作可以做了。所以你工作里面其实只要以前打一堆公式的哦，通通都可以这样的方式来做。那你说老师，那我 ChatGPT 要怎么下指令？很简单，你只要把那个公式复制之后有没有贴到 ChatGPT 上面，然后呢后面加一个哈，哦，请帮我转为 VBA 的方选程式，送出就转好了。哦，OK，大概正确性应该99%以上吧，因为我试过，好像都没有问题。哦，再复杂的公式也都可以正确转换。哦，哇，太好了，有没有？所以太多可以练习的吧？哦，所以回去你就是，哎，应该知道我在讲什么吧？哦，就刚刚这一串哦，就是这样，好不好？这个哈，复制有没有？然后你就取消，复制取消，然后就切过来之后的话。我看我就先再另外产生一个新的交谈好了哈，新的交谈就这边，它要新的交谈，然后你贴上，或者你先呢，请，方选，然后逗点，然后这个直接贴上就可以了。OK，哦，就是意思就是帮我把后面这一段转换成方选程式哦，送出看看。以下是江宁的 V 一，哎，所以他应该懂了哦。Excel 公式，所以反正你可以参考它的叙述方，Excel 的公式转换为 VBA 的方选程式，然后来产生类似的变化。OK，哎，有吗？所以理论上应该长得好像蛮像的，应该是哎一模一样哎，有没有？就是 format、phone number 好像都差不多，所以应该是懂的啊。下面其实，下面这个就是多一个 sub 哈，这个多余的，我觉得这个是不太需要的哈。啊，你就把这一串贴上，应该就 OK 了。哎，所以应该不难吧哈？所以我实在有太多可以这样转换的哦。
好，那所以再来的话呢，其他还有什么？另外的话，跟各位讲哦，它这个后面刮胡里面的话，就是它的所谓的引数啦。引数就是什么呢？各位有没有注意到？我们刚刚不是有插入函数的时候，它不是要资料一二三，1, 2, 3, 有没有？那这个引数就是它前面的名称嘛。啊，你说老师这个名称我若不喜欢，我可不可以改？当然可以啊。这个 F4 哦，你也可以，但是记得哦。你改上面、下面要跟着改哦，有没有？上面这边不是有 F4，那下面有没有 F4？有啊，这边不是有个 F4？所以如果你这边哈，假如要改成中文名称哈，中文名称叫什么？中文名称叫电信业者，那你这边也要改成电信业者。OK，应该懂那意思吧？哈，过这个我觉得好像没有必要改啊，改这个有什么？不是我改给你们看哈，怕你们不知道哈。这个哦，如果你要改的哈。这个 F4 啊，你可以把它复制一下。啊，这边的话呢，你可以把这个 F4 啊改成叫电信业者。那因为我将来会选了之后，把资料就存在这里，所以这个引数啊，它就是暂时存放你给它的那个资料。那你从这边引进来之后的话，你要能够丢。可是问题，如果你这边没改，那这个里面是空的。哦啊，所以你怎么传给他？你就直接用这个名称把这个资料放在这里。他就把这个串完资料、串完结果再丢回去给他，啊，再丢到储存格里面去，大概是这样一个流程。好，那你会发现这个改了，其他我就不改了，因为这样改的可能要改多了，有没有？电信业者，那你就一样啊，好啊，所以这两个可不可以改？可以，啊，比如你说老师我要改成门号区码、门号末码，那你就照同样的方式去改，啊，不要改错就好了，不要说改上面下面没改，那就会出错。OK，哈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。原则啦齁，所以最后的话，底下这边有一个绿色的字，那大部分同学不太懂。如果写过程式，大家都知道这个东西呢，就是所谓的程式的注解。那这个注解的话呢，其实就是写给你看的。OK，所以你这个删掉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啊，完全不会影响。哦，那这个其实我是蛮建议各位哈，可以多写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让你确保说你是懂得这个程式的内容啦，哦，而且甚至有些不懂，你可以写详细一点啊。而且甚至啊，要是我的话，我甚至还会请 ChatGPT 说，请帮我详细撰写程式的注解。OK，有没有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就可以帮你把每一行、每一行、每一行到底在做什么写得仔仔细细的。那你再回头看程式的时候，你会比较知道。到底这个程式在干嘛？哦啊，当然，如果你不是初学者就不用啦。可是如果你是初学者啦，我觉得这个就非常有必要，对不对？不然的话，你怎么知道哦？虽然我们自己看很熟啦，可是你们看应该不见得知道说一堆程式，但是在干嘛？我不知道哦。啊，如果写得很详细，你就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可以学习。哦，我觉得这个是应该是还蛮重要的啦。哦，因为这都细节，很多人都会忽略。哦，反正就带过就算了。可是问题现在出错，你也不知道哪里错，到底这个程式怎么运作，你也不知道。反正它就运作了。可是我觉得这样感觉好像有一点，就是没有办法真的彻底的完全了解，这样一定会发生问题的。OK 哈，那最后的话呢，上面这两行有没有？顺便讲一下，这个叫宣告，宣告这个是变数的名称，后面就是它的资料形态。哦，所以这个是一个变数名称哦。当然，这个变数名称是可以自己定义名称的，不见得一定要取这个名。比如说，你说老师这个名称太长了啦，我不要这么长啊，我想要只要给它一个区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啊，不过一样哦。如果你改了这个哦，你下面这个名称也要跟着改哦，因为它是联动的哦。OK，那另外哦，顺便讲一下，在 VBA 里面哦，宣告变数哦，它是。有必要的，但是也可以不必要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两行哦，你可以存在，但是也可以，对，也可以不存在。所以哈，如果你觉得说，老师我不喜欢看那么多程式，我想要把它尽量最小化的话，那你像我的习惯，我是会直接把它删掉，有没有？然后让它怎么样？让它更精简，有没有发现？那空白的部分呢，我也不太喜欢看到，所以呢，最后呢，剩下其实真正执行的部分呢，其实只有三行，有没有？这两行嘛，然后这一行，
那你说老师这三行到底干嘛的？其实哦，这一行应该可以猜得出来。其实这个呢，G format 就是在解决八四补零的问题，所以这个 G format 得到就零八四。F format 就是解决什么呢？解决七的问题，七就变零零七，所以这里面呢，最后就放什么？放零八四。这个的话呢，就是放零零七。那这边的话，就是再把这些串在一起，所以你会发现它的 end 有没有？就直接 end 零八四跟零零七串好之后呢，直接丢回给这个函数丢进来。哦，应该可以懂我在讲什么吧？哦，OK。所以呢，虽然它帮你写完了，但是我觉得啦，你可以自己再把它变得好像就是你的东西，虽然不是你写的，但是你好好照顾它，就变你的了。对啊，OK，好，所以这个大概是我的想法。那你利用这样的方式来学习程式啦，我觉得好像也还蛮好的哦，感觉好像就是不用像以前那么辛苦要背一大堆东西。OK，好啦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我刚刚第一个哈，先把那个开发人员叫出来，好，记得哦，这个其他命令嘛哈，制定功能区打勾。那第二个的话，我刚刚是打开这些，你们可以自己玩玩看啦，如果也可以不小心把它打。把它关掉，然后再把它打开哈，然后再来就设定这个字的大小，那并且试着转转看吧哦，就是把那个我刚刚又利用 ChatGPT 哈做一件事情，就是重新产生一个交谈。不过好像你没登录，好像就没办法，我不知道，好像我刚刚没有注意到，好像没有新交谈啊，所以你这边可以新的交谈，然后我刚刚是直接怎么样，把刚刚的这个公式哦。直接贴上，然后前面加一个，请帮我转为 VBA 的方选程式，然后后面就是这个，哦，这个你们回去应该很多可以玩的哦，你们工作上我想一大堆了哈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所以刚刚的话呢，主要就是可以利用那个公式哦，快速的帮我们转成 VBA 的方选程式。哦，啊，第二个就是说呢，你要了解一下那个 VBA 的开发环境，因为之后哦，我们会有蛮多机会会用到这个环境帮我们写程式，因为目前我们就写制定方选嘛，我们后面还有一个，所以今天我们进度还蛮快的，我发现有 ChatGPT 真的就又可以讲很多哦，OK，而且我们重点就可以。不用说一行一行自己写，以前真的就很辛苦，自己一行一行写。哦，我发现以前一行一行写哦，问题好多哦，哪怕我都程式给你看，照着打，还是很多人都打错。OK，哦，更不要自己写了。所以这个有 ChatGPT 之后啊，真的是方便太多了哦，试一下哦。